与 Mavic Air 系列之如何使用 DJI Assistant 2进行固件升级。在升级前，请将飞行器与遥控器的电量充至满电，使用 USB 数据线将飞行器连接至电脑，开启飞行器电源，运行 DJI Assistant 2软件，登录 DJI 账户，选择已连接设备，等待调参工具拉取升级列表，点击升级，按照升级步骤即可对飞行器进行固件升级。升级过程中，请勿关闭飞行器电源或触碰连接线，等待升级完成。固件升级完成后，重启飞行器即可。使用 USB 数据线将遥控器连接至电脑，打开遥控器电源，选择已连接设备，在固件升级页面中点击升级。升级过程中，请勿关闭遥控器电源或触碰连接线，等待升级完成。固件升级完成后，重启遥控器即可。目前暂不支持飞行器与遥控器一同进行整机升级。